怎么会这样？都还没打6米就断了。凌晨一亮就早早赶到了工地，不是因为我们起得早，也不是因为我们开得快，而是因为它离我们特别近。从我们住的地方到这里就只有3000米，可以说走路扛过来都不吓人。这个东家的精神也特别简单，打井位置必须要在白虎这边，加上不能挡到3人车日常进出，井口就只能打到路基边边。这样一来就必须要有个大长腿要露出在斜坡上，打好平水，确保井的垂直度。升起野生塔架，坐等焊工，放入钻头，200公斤重，轻松拿捏。安装好第一条管，凶猛的开头方式飞得我一脸土。我发现一个现象，在这个附近6米前基本上都是不排扎的，甚至有的更深。接下来是23秒的加管全过程，是个老辣忙得都要飞起来。继续开打，淤泥过了就到了红泥土，黄土层1米不到，又变成了白泥土。没下去一会，又变回了黄泥土。打到11米处管出现没有同步，才打11米泥土，估计是接管处没焊接好导致的。因为还那么浅，管头不可能这么容易脱落的，只能拔管上来才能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不出所料，还真的是接管处这里脱离了，6米中泥土没打完就脱离了。这种情况还是第一次出现，都还没开口问焊工怎么回事时，他倒先解释起来了，说是故意的，还一本正经的说，只是锻炼一下他想在哪里断就在哪里断，他想哪里不断就哪里不断的能力，只要掌握了这项能力，以后才能更好的发挥工作。你这个老辣真会说会道，本来要扣你工资的，你这么一说还要奖励你不成？现在当务自己继续焊上接着打，如果东家看到了的话，那就不知道如何解释了。全都是松泥土。接着加管，有情况，掏出一坨清洗看看，完美，就是要这种效果。到了岩石立马就没有那么多渣了，加水把管壁泥巴冲干净，再把管打下去20公分，重复加水冲干净泥巴。钻头顺利出关，悬着的心终于可以放下一半了，另外一半还要等打好井了才能放下。换好打岩石专用钻头，然后就可以正式裸打了。守着在这里已经打了30米石头，实在无聊，带兄弟们去找吃的。金黄乌子甜脆可口，水量不够，继续加深。单手操作拿捏，拧紧钻杆，打开气阀，通气继续开打，整个加钻杆流程就结束了。打完这手钻杆就结束战斗，来个速度与激情的袭井法。